兴趣了。师傅不是不欢迎大家了，欢迎那些比较有道心一点，懂不懂？来的话应该知道这里是哪一个地方的那种人，听懂不懂？即使没有信心没有道心，也要知道我们这里是哪一个地方，不是来这里然后把它当那个观光地区那种精神啊，我不爱啊，我不喜欢啊。他们是有他们的自由，不过也不应该妨碍到我们的自由，是不是这样子啊？嗯，这游玩的地方太多了，不应该来这里吵我们，意思是这样子。嗯，不过任何人来这里为了要求道，也有尊重的心，懂不懂？尊重我们的地方啊，就多欢迎啊。我讲是讲那些不懂事的人啊，来这里然后随便乱跑，随便乱哇哇叫这样子，哎，尤其来还要抽烟，是太过度了，是不是？啊，又在那里用批评眼光看人，啊，没有请他们来，他们来这边又批评我们干什么呢？是不是？为了那些人，师父在骂的了，有时候是这样，有时候不是师父随便骂人啊，而且有原因啊。听懂不懂？他们又不知道他们带来的那种气氛，那么又怪我为什么骂人呢？了解不了解？如果没有那些人，我说不定那天有骂了，是这样的。你们记得有一个故事吗？等一下就放松了啊。有一个故事，那个有一位国王嘛，听说有两位修行的很好啊，住在某某地方，他们这个很渴望又跑来看。那两位修行者已经知道国王快来了，就他们在里面假装吵架嘛。我不晓得他们是假装吵架，或是真正的为了那种国王的气氛啊，受不了啊，也吵架。比方说有一个人啊，用刀子啊，钉在你的身上啊，或是用拐杖打你啊。不是用手捏你怎么样？默默在后面没人看到没关系，你还是受到酸痛，是不是？哎，然后你就会叫起来，有没有？啊，有一些人呢、啊，他的身上啊，那个、气氛呢、啊，带那些满满的那种刀剑的气氛，你们了解吗？一靠近人就会伤害，所以那个人也会叫出来。你们知道当国王啊，那有一些真的业障很深嘛，是不是？啊，贪心啊，什么早睡很重啊，然后利用人民啊，懂不懂？就享受自己的快乐而已，没有照顾人心，所以业障很深了、啊。那、啊、当然，他的身上带满那种伤害人的那种不好的气氛呐、啊。那他一靠近那两个出家人。两个那个修行的人大概很敏感，他们修行的身体很敏感，精神也很敏感，不像我们世界人很粗糙一样，所以 一靠近他受不了啊。有可能他们忽然间就吵架，他们也不知道为什么的。嗯，不过国王走了以后他们就不吵了，马上不吵了，就笑嘻嘻了，两个的一模也跟以前一样。有可能他们假装吵架为了那么满那个国王啊，懂不懂？骗他不要让他进来求福报求东求西，所以国王一看他们两个吵架就说认为听错了，就不是好的人啊，不是好修行的人，怎么会吵架？两个修行的人怎么会吵架？都一定不对了，就赶快跑回去了，哈哈。他们看到国王回去他们就很高兴的，就不吵了。有可能因为他们假装吵架，有可能因为他们受不了那个刀剑的气氛，那个无形的刀剑啊，比那个有形的刀剑还要可怕。因为有形的刀剑，我们会有有形的方法可以保护，啊，警察会来抓他，大家四周围的人会看得到，会保卫我们，会赶快把那个人拉走。那个有无形的刀剑，只有你一个人受到影响，没有别人能看得到。其实能看得到的人很小，开电影的人很小。就不懂为什么那个人忽然间又这样这么痛苦啊。有时候师父靠近某些人，或是靠近哪一个地方哈，我真的很痛苦啊，
不晓得怎么该跟你们讲了，那种痛苦就是无法到事实一岁啊，总没有受到那种痛苦就对了。你说病怎么养都不会，就这种奇怪的痛苦啊，有时候痛苦都会掉眼泪啊，我很小为了自己病痛哭啊。不过真的也是痛苦受不了就会哭，我说哎呀，就是那么痛苦的话，死就算了，到这个程度啊，懂不懂？我宁可死啊，叫这么这种程度啊。不过没人看到啊，没人知道啊。如果有人在旁边，一定会批评师父，那个时候说哎呀，你这个修行的人啊，这没有看到你病什么，你在那里哭闹，听懂不懂？真的是还好愿望啊。所以人啊，那个粗糙的程度啊，比不上修行的人啊，他们越修行啊，越敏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修行为了要离开这个世界嘛，是不是？ 我们难怪当然越来越隔开啊，越来越跟世界的不一样了的那个气氛和那个等级和那个时长啊，是不是这样子啊？所以没有什么要认为奇怪啊，没有什么要怀疑啊。所以你们修行越来越感觉到不一样哈，感觉到跟世界的人真的有时候受不了啊。若 也不是受不了，有时候我们跟他们不一样，我们不爱跟以前不爱聊天那么多了。那你看，那如果什么同学逛来逛去找人聊天，那个你一定知道他等级不好了，他才是这个样子。我们不是要批评他了，师父意思说你们可以判断得出来，懂？嗯，那找这个人找那个人聊天了，一定等级不好，不高。 所以有的时候同学我看什么女同学比较漂亮啊，我说男同学比较好看啊，跟师父说，哎呀，那个人好亮好亮。我说哪里亮啊？他能够让你注意得到啊，他能逛来逛去在你面前，这个表示说不亮的啦，听懂吗？而且那个人也不是你一个人啊，大家都知道他是什么人，就是你不知道而已，因为他常逛来逛去，大家都认得，听懂不懂？ 凭这个就知道他等级不高，根本不要谈外面他怎么看那个世界的美啊，美的看法真的好无聊，不纯呐、啊，听懂不懂？嗯。所以刚刚啊，你们也听那个故事啊，那位师父啊，他很常不出去，不出去看别人 ，Ramakrishna， 不过他们徒弟有时候请他出去。 然后他的徒弟看到每一次他出去回来就不舒服，怎么样了？假如说，哎呀，像这种众生啊，就是很世界很稀有。如果我们要带他出去逛在外面街上，本来我们应该放他在一个玻璃房里面啊，保护嘛，保护他不会受污染，不会受那个伤害。污染有几种啊，有是病啊，有是那个是业障。 多数的名师他们身体都不好，常有病痛。我们又反复不懂，说奇怪，修行自己不能救自己，那算什么？听懂不懂？不是如是了，他是能救自己的，因为他放生嘛，他放松啊，给大家召唤那种福报，他就拿业障，我们拿福报，所以他身体才病痛。 所以那个于摩大师他才说：“众生病，所以我才病。”啊，嗯，不然的话他不会病。有时候我也要跟你们道歉啊，我有时候也感觉到自己很严格，懂不懂？很严格啊！你们有时候要看到师父也不容易，这个我知道。 不过我已经尽我的最大的能力了，我很疼爱你们了。我讲心里的坦白，我好疼你们每一个人。有时候我想一个一个这样子包，然后让你们讲你们心情的事啊，让你们了解世界，还有一个人真的在乎你们的那个里面的快乐和痛苦，真的我很在乎。不过做不到。 肉体，第一肉体做不到，第二精神做不了，因为有时候靠近人哦，
好像刀剑各一样，有时候快昏倒，有时候感觉到非常疲劳，没办法再爬上去，再照顾人。我已经尽最大能力了，所以有时候师父也是很大声骂大家这样，因为我受不了，听懂不懂？我受不了。所以有时候我想一想，你们看师父是很难啊，不过即使是难，还是要试看看啊，两边走，一人一步，这样一定会有一次也碰到。我们做事在世界的上也是很难的成功嘛，不是每一次就成功啊。你们爱人也是这样子，那有什么爱什么人，那就想办法抓到他的心也是不容易啊，是不是？送好几朵玫瑰花，写好几封信啊，他说不定回答你啊。那何况你要看师父，也要耐心一下嘛，是不是？那就不用怪师父啊。我真的很尽大能力，我不是不爱看你们，我很疼爱，很想看每个人都想看啊。不过有时候做不了啊，也许是你们业障啊，都把我挡掉，也许太过分，我受不了，受不了世界的那种气氛啊，有时候受不了，不能忍耐，这样也爆发出去。能忍耐的话，那大家看不到了啊，有时候太过分就有可能会爆炸这样。不过虽然很难，总比没有好啊，是不是？哎，就难还看得到还好啊，那难路跟看不到的话又算什么呢？如果很容易又看不到也没有算什么。像比方说你们看优甘南达那个自传，看那个他八八七那个大的师父啊，他是世界伟大的，不过我们看不到他啊，连那个最大的那个修行的人，像他的师父师公啊，优甘南达的师父，又看他的时候，他就躲在阳光里面，也看不见了。啊，难不难呢？我们不管，你看不见的算什么好呢？是不是？哎，所以即使那么难的话，你们还是不要在意了。那师父已经尽很大的能力啊，不过真的有时候我受不了，受不了才那么变成那么难呢、啊。不过我还是下一次再一次看看啊，是不是？所以有时候看受不了人，我下一次也再看人啊，懂不懂？还是大家还是一步一步，每个两个进一步进去，要慢慢来就容易了，比较容易啊。所以有的人有时候师父不想看啊，有一些人真的业障太重，我没办法看他，即使尽量也看不了。后来慢慢慢慢来的就可以靠近师父啦，是不是这样啊？有时候来这边工作，那个外面来的工人啊，第一天进来了我就受不了，我受不了。不过第二天第三天就变成好像快变成自己的人一样，我就不感觉到他们存在了。不过还很尽很大的能力，也能够把他们融化，听懂不懂？不过那个是难免的事情啊。上个礼拜是我有告诉你们那个搬家的那个人有没有？啊，他时时搬家那个，有时候住一个地方，一个月他就马上要搬家了，因为他受不了隔壁的气氛啊，狗啊猫啊那个小孩子啊，而是隔壁的那个气氛受不了，马上要搬家，每一次搬家都很困难。而且那个人还有更糟糕。他不能住在人家已经住过的地方，所以每一次要搬家的话，暂时先住一个地方去停留，懂不懂？住别的地方，然后慢慢再看报纸，再看哪一个地方那边有哪一个地方好的，再买。买了应该买新的家，没有人住过，就住暂时住一个晚上，他也应该找一个很新的地方，总没有人住过的，他才能够住。不然的话，他说他应该洗那边的那种佛定的业障啊。佛定的气氛，他这次疲倦很受不了，他没办法跟上面的那个境界沟通，他就写不了任何的他要写的书。他下来是有使命嘛，他要把那个以前我们那个人类的刚不是刚有几千年以前那种历史啊，要写出来，真正的以前有某某人存在啊，某某那个城市存在啊，现在渗到海底里面去啊，不是被埋在那个沙漠里面有没有？那些他都可以挖出来看，
他看得一清二楚，他讲是有真的，就不是幻，幻语的。不过他实得到要搬家，一动摇那个不同的气氛，他马上要搬家，他受不了。真正的是这样啊。有的人啊，因缘小啊，在这个世界里面生活更受不了，听懂不懂？如果常常住这边呢，就比较不一样了，是吗？ 偶尔再来一两次、三四次，哇呀，要受不了。有的人他很有福报，即使他住在第二的世界、第三的世界，不过他没有在上面没有做坏事啊，继续也修行，所以即使没有上去，不过没有下来那么久，下来一会就上去了。有什么工作、有什么使命给他做，他就专攻劳，然后又再上去。那些人他也受不了这个世界啊。 我们修这个观音法门哈，那个振动力那边的振动力和那边的光啊，把我们那个任何的气爆都改变了。我们振动力越来越快，听懂不懂？越快才越靠近那个如来的等级，不然的话怎么靠近呢？怎么成佛呢？你们知道为什么叫如来吗？因为行、行、住、坐、卧都是禅，也是叫如来。 如来意思是他不来也不去，他来也是这样，他去也是这样子，为什么呢？因为他来来去去很快啊，感觉到没有来没去一样，所以他同时可以去很多地方，同时可以回来，所以没有看到他去哪里。不过随时都看到他去所有的宇宙的角落，是叫如来。我已经告诉你们，有个人告诉我以前，小的时候我们玩嘛，放一个圆。 一个酒啊，在我们帽子里面有没有？那个斗笠那边，然后我们这样子这样传有没有？那个小酒里面一直传一直传，我们传快的慢的话，我们还看到它移动，是不是？传快了就好像没看到酒一样，是不是？是吗？哎，这个是振动力的关系嘛。昨天那位成佛的人，他振动力的很不一样啊，说的很快，他来去像没有来没有去一样，太快了。 比那个光还要快，比任何东西都要快，比那个念头还要快。比方说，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就光啊是最快的，是不是？比方说打雷，从某某地方，我这边从这里一秒钟就看到了，因为它那个旅行的那个快速啊非常快啊。我们脚踏车是很慢的，飞机是很快。 是不是？然后那个光啊，雷光很快，跟快这样子。所以那个游行的那个快度不一样而已。那佛菩萨比这个还要更快，了解吗？所以他根本不用动。比方说，我这样子的话，有时候你们看那个电视，他们那个达拳啊，是表演武功哈。 有时候他们弄很慢慢给我们看那个漂亮的行动有没有？但我们就在看得到，是不是？如果他这样子好，有时候快很快的，我们看不到，是不是？同样，有的人打武也是打很慢哈，有的人呢很快，脚都很快，那个李小龙那个，啊，在这，我们还没有，他还没有，他我们还没看他弄出去，他已经回来了，是不是？哎，有的人无见，你做任何个也是这样。 那如来的等级就是太快了，所以我们凡夫啊看不到他来去的动去，我们才称他如来。再说行住坐卧都是禅，我们打坐凡夫的人，慢刚开始或是等级高高一点，我们就知道我们什么时候入定，我们什么时候出定，是不是？啊，我们入定我们就知道了，出来我们就晓得。 那外面的人看也晓得，如果很高等的人如来的，我们不晓得他什么时候入定，什么时候出定，他出出入入都是随时的，都是太快了。所以即使他现在入定，我们也看不到，因为他来去太快了，听懂不懂？我们没办法算他现在入定，然后又出定，又入定，又出定，不可以。 好像他同时入定，也同时出定的样子，因为那个等级那么高，那个速度那么不可思议快的缘故，
那个时候才可以说行处错卧都是禅，入没有这个行处错卧都是禅的等级，没办法牵白一化生，没办法无所不在的，因为他无所不在，不过他在一个地方而已。他应该行处错卧都是禅，是这样。他随时都在定里面，不过他随时都在外面。 因为太快了，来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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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像那我们那个小小的玩那个球在那个斗笠里面这样子，弄太快了，看到不到。他这边或是在这边，我们不晓得，他好快哦，快哦快！等一下看不见了，好像没有那个球在里面传一样，因为振动力太快了。所以出魂啊，那个如来的等级当然不一样。 然后有的人很会入定啊，几年那几个月那个算没什么了，听懂吗？还有出有入，还有门，我们禅是无门的，没门的，才是高，听懂不懂？哎，所以常常你们去看那个的寺庙，他们怎么写呢？无二门有没有？是什么意思啊？啊，意思没有外，没有里呀。 没有好，没有那个世界，没有佛的境界。不过要得到那个无二门的等起啊，那应该变成如来的啦。你随时走，不过随时在这样的，听懂吗？哎，大家都写无二门，或是行处错卧，都是禅啊，没有人懂什么，怎么能够懂呢？这个不是用头脑懂啊，应该得到才行。 不过得到那个以后就很平常啊，你不会认为你是什么佛，不过你决定就是，听懂吗？当然，学好。不过我告诉你们一些秘密啊，比方说大家都认为师父是佛哈，我不怎么认为。<笑> 所以有时候看你们骑，大家骑在一起看电视、看师父的那个录影带啊，我是大家骑来看师父啊，那种恭恭敬敬的、渴望的脸，我是上海的人，他们从来没看过师父啊，那师父长、师父短，在那里庆祝生日啊，我感觉到好陌生，好奇怪，怎么会这个样子？是真的是这样的，我不会习惯呢、啊。当然，师父讲经的时候。 我也不晓得谁讲的，讲这么精彩、啊，<笑>讲那么尽锐啊，懂不懂？这么对的东西，连我自己听，我也说，哎，讲的对啊，对。<笑>不过挂来那个时候，懂不懂？我是很平常的一个人啊，说不定比你们还要平常啊。我不认为自己是什么伟大的。 东西，我盖竹篱的时候，我就竹篱上那个佛的那种位移一样啊，我是像盖坐的那种风度啊，讲经的时候像盖讲的那种啊那种味道啊，都可以做得到啊。不过讲完了就完了就没事，听懂不懂？如果你们再提再赞叹那个地方，我感觉到陌生啊，这奇怪，这么几千人就骑起来看一个人了、啊，然后这边有什么了不起？<笑> 师父有时候活在这个世界上，不是活在这边一样，我感觉到没什么关系啊。你们赞叹我，我感觉到是赞叹什么人呢、啊、一样啊，没有跟我没任何关系啊，好陌生啊，陌生。有时候我也跟在家人这样这么感叹，我说奇怪啊，看大家都那么尊重师父啊，我又不晓得为什么到这个程度啊，真的是为了我吗？<笑>就这样在这里问好啊。 感觉到比较奇怪，我对任何的世界的行为啊和那个感情啊，感觉到非常陌生的，听懂不懂？不过该处理你们事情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不陌生啊，懂吗？哎，不该处理的时候，我自己看好像看戏一样，不该进入你们的事情，我才会做，不该的我就。 袖手旁观这样，比方说有一些出家人在这里出家不好，他的行为啊已经不好好久了。比方说这样，不过师父没看啊。
我没骂他，我就不理他这样子，让他自己改。就是有那么一天呢，就已经不改了，一两年，比方说这样，犯好几十百次了，好几个人抱怨，我又不理了。总有一天，他犯了最严重的那个时候，连让我自己又看到的，懂不懂？ 那个抱怨你跑到自主师父那个头脑的系统，那个时候我在处理，真的是这样啊，不然的话师父不会进入你们那种感情，而是你们好坏的行动干嘛？你们不晓得，有的人啊，真不改啊，自己等级不提高啊，好久了，师父也不管啊，听懂不懂？师父不是爱管人的闲事啊。 真正的会被拉到我的眼前呢、啊，被抱怨呢、啊，被什么明显的那个时候我才处理的。你们了解吗？师父对那些感情、人类的那个好坏都很陌生啊，我不管那些，为什么应该降低我的等级去检查那些呢？该做的时候，当然师父材料都有，我要检查很简单呐、啊，懂不懂？就是平常我不会检查了，哦。 对任何的好坏赞叹的诽谤都像未成一样，抄一抄就没了，哎，拍一拍就没了，没有任何的概念。所以你们就认为师父有可能入定的时候怎么很快乐啊，然后出定的时候很痛苦没有？我随时痛苦，随时快乐呀、啊。<笑>没有事的话我就快乐嘛。 该处理你们事情的时候，当然我跟你们一样痛苦。不过因为徒弟很多，所以我那个痛苦的事情比较多。<笑>有时候太痛苦又哇哇叫这样子啊。所以如果你们被骂的时候，如果不佩服师父，认为师父当佛不应该骂的话哈，那你们还是要同情我就好了。所以有可能他受不了，<笑>懂不懂？有可能不是你们的错，这样这么想也可以啊。 说这个不是我的错，大概师父业障受不了，<笑>这样子也有一种借口原谅师父嘛，这样子我们师徒感情不会不好，那然后大家慢慢改嘛，好不好？师父也慢慢改，你们也慢慢改，<笑>是吗？哎，即使师父不是那个很完美的佛，但是这个好朋友就好了。那你们每个礼拜没地方去，就来这里玩一玩。<笑> 即使朋友有时候他脾气也不好啊，是不是？嗯，啊，那你就说师父那个时候脾气不好就好了。事实上我受不了的，那个时候有可能受不了，太过分了，要哇哇叫一声这样，怎么样？透气啊，嗯，通不通气是怎么样？啊，松气嘛，哎，所以你们不用怪师父了啊。 我用很多方面解释了，如果你们还不原谅的话，那没办法 ，goodbye 了啊，<笑>去找别的地方比较凉快，<笑>这里有时候比较热，特别师父骂的时候，那个出家人有时候帽子给脱下来，我已经也拿走了，<笑>外套的那个衣服也快要拿下去了，那个时候因为师父用劲的那个用劲的力量嘛，那把消那些障碍啊。 所以比较热，是真的对的。有的出家人一进来靠近师父坐的话会很热，不管我那个时候冷或是热，骂不骂的是他会感觉到热，那个力量比较多嘛。骂的时候就是因为没有别的办法的了，听懂吗？比方说你们开车的时候碰到前面有石头哈，那小石头那用贴的嘛，很简单，快快哈。 啊，大多大一点的话，用那个，用两个手啊，把它挖走哈、啊。更大的话，哎呀，哼哼哼，一二三，是不是这样子？一直叫了一次，吼得很大声啊。让他们种树的时候，种一棵很大的树，十几个男众合起来，然后用砍了，也还在那里不够，还在那里叫得很大声，叫得很恐怖的那种声音呢、啊，是吗？是吗？我模仿不起来了。 不过他们知道，是不是？我在里面如果不知道他们种树的，我会很害怕，认为他们骂人或是吵架，事实上不是，听起来而已，很大的声音呢、啊，很那个很凶悍那种声音，那个看出来没有？
扛树而已。哎，他们把树都站起来嘛，懂不懂？十几个男汉呢，还站，真的把那棵树很好不容易把它站起来，又很大很高啊，那个障碍很多，它的叶子很大，然后都挂这边挂那边了，好不容易把它站起来，然后再种下去，就是误会的而已。如果我没有看出去，我就认为他们吵架或是有什么人受伤或是怎么样，误会而已。那我看从那个里面房子看那个玻璃屋外面看清楚，他们在种树而已。我有时候工人他们也是这样抬东西，是不是？看不出来就认为吵架或是生气什么，都是误会而已。因为你们天眼不开，看师傅骂的时候认为师傅生气，是你们误会而已。那个时候有可能我受不了业障，或是我用力处理一些大石头的业障、大石头的障碍而已。你们都误会了，因为你们没有从那个玻璃第三门看出来，所以看不清楚，在里面被关在那个身体里面，然后乱看乱听而已，没看，所以也不知道为什么师父叫出来，懂吗？哎，像那他们那个扛树的时候，如果我没有看出来，我就认为他们生气吵架或是什么，有发生什么恐怖的事情，真的声音好恐怖哦，你们知道吗？哈，不过那个时候你们不知道你们恐怖的声音，一直喊的，一直喊的，就我因为没有关系嘛，我没有跟他们流汗啊，我没有跟他们在那里用力处理，所以我听也很恐怖。哎，同样，师父处理事情的时候，因为跟你们没有关系啊，你们没有出汗出泪，没有出力跟我一起工作，所以你们看的是眼睛像客人看一样，然后又眼睛盲目，又耳聋。听不清楚，看不明白，佳佳说师父很凶，师父骂人，你们误会了，听懂吗？误会很严重，不过没关系啊，总有一天大家会明白啊。就是我已经讲好了，当然看到师父很难，我要看你们更难，不过大家还是要经历啊，我已经每次都要经历的。我不是不要想让你们看，而是要让大家看，就是众生障碍种种啊，我要经过那种墙壁也是很难，所以大家在说有缘呢、啊，千里难相逢，没有缘是没办法这样，就是要尽能力看也不简单啊，有时候还是用吼的，用喊的才能够经过那个障碍啊，还才能够打开那个门呐、啊，知道吗？就是这样而已、啊。然后大家都误会，哎，难还是要看啊，总比没有好。如果我很柔和、很简单，不骂大家，不过不让你们看啊，那算什么好呢？嗯，那些在街上太多了，你要找那些柔和的人，就去那些店啊里面看啊，你要买不买衣服，他还是对你很好啊。哎呀，哎呀，夫人，有没有啊？是不是？哎呀，你又买什么东西啊？哎呀，你这么好的人啊，那等等等等啊，大家都赞叹不停啊，不会冒犯你们什么？不过对你们好吗？没什么好嘛，嗯嗯。师父如果不骂你们的话，我不能留这边了、啊。你们也看不到师父啊，就是那么简单而已。你看像那个八八七啊，他权力那么大，那么伟大哈、啊，他的徒弟这方面都是能飞的，懂不懂？神通广大的，有十二个徒弟而已，一个是用华拔笑，一个就放在水里面一天一夜，才能够清业障。嗯，那么柔和的，那比较起来，师父还是算蛮不柔和的。就是算他没有骂人哈，没有常常骂徒弟的话，我们也看不到他。我们很渴望他来这里骂我们几声啊！啊，我很渴望啊。像那种大圣人、大修行人，请他来这里打我，我也甘心啊。不来啊，懂吗？请阿弥陀佛来这里打我们几块，我们也甘心啊，是吗？有没有人愿意啊？
愿意死啊，他就不来啊。哎，他们就在上面当好人，我们在这边游泳啊，爬在围城里面，没人管啊，没人来用力洗我们的衣服啊，他在那里拍拍他的为什么佛尘啊，当好人啊，当神仙啊，那我们也不理那些人啊。所以在印度啊，他们尊重他们的名师啊比上帝还要多。他们说如果佛上帝来这里叫我和我的名字在一起，叫我拜谁我就拜我师父。师父在也是很尽量起来看你们啊，不然我有时候很想去闭关啊。佛也有自私的那种精神，你不晓得。太累了，又想去享受啊，懂不懂？那是想去那个人看不到的地方啊，啊，自己享受比较偷时间看那个，享受那边的那种快乐嘛。如果你处理别人事情的时候，你心就散到那里去了，你没有集中在里面，所以即使你里面快乐，你也没时间来哇。啊，像那个饭煮好了放在那个厨房那里，如果你没空了，你就不能来那里吃了。你不是不富有的人，也不是饿死的那种人，就是你没空，然后你就拼命工作，然后拼命处理事情，你肚子很饿，事实上你饭就在那边了，是不是？你们如果没看到师父没关系啊，心里啊带师父随时都带，那我们就小多麻烦了，因为我们随时都可以往生，知道吗？而且随时四周都有污染的气氛的，世界，这个世界本来是污染的地方啊，我们不能怪任何人了，懂不懂？怪我们掉在这边而已。我们如果掉在化粪池里面了，然后不能假装说那里不怎么样，净土是什么样？烦恼是菩提呀。不过我们有办法洗净，不过不能赖在那里很久了，就知道我们在世界上啊，时时都被污染，所以要念武器，啊，要集中在那边，啊，不是每一样业障都是我们造出来的，有时候是别人，像我们开车是地流的，不过有人开车很乱呐，是不是？也会碰到我们的车，把我们车子撞坏，然后有时候撞死我们在里面。同样啊，我们要离开这个世界嘛，所以时时都要保护我们那种距离啊，我们才不会再被拉回来，听懂吗？那武器很重要，要多念。如果忘记念，就师父，就那个那边的那个最大的师父帮忙啊。不是求这个肉体了，不过他暂时用这个肉体表现出来给大家看，哎，所以你们才叫他是师父啊。这个肉体是不重要嘛，他随时可以撞到别的肉体都可以的，不过暂时他用这个办公室嘛，那我们才常常跑来看他，不是看这个肉体，而看他那边装进来装在里面那种力量嘛。你们不是等到修行很高了以后对世界才无奈啊，一心回去以后感觉到又不一样了。如果有时候我们感觉到脾气不好，有的人一心完以后改脾气很好，有可能啊，因为刚洗净业障啊，感觉到很轻松，听懂不懂？不过有的人啊就感觉到修行一会儿又脾气很暴躁啊，就是因为你们越来越离开这个世界的关系，越来越隔开，然后感觉到很陌生啊。那个以前的那些我们所疼爱的人或是所喜欢的人啊，以前是为了业障而喜欢啊，要绑我们在那里，现在我们看真本来面目，看真他们的面目，我感觉到，奇怪，我为什么喜欢那个人呢？
听懂不懂？喜欢我为什么以前喜欢他？为什么没有以前没看到他那些坏的习惯呢？那跟我有完全没有那个同样的那种理想啊。就是这样，然后那个人又还不晓得我们里面的那个改变，然后又黏这方面，又吵我，又吵我们，又要这个要那个，跟以前一样，我们又不一样了，所以我们才感觉到烦啊。比方说这样子，或是环境也是一样啊，任何的那个场合都是如此，那要就要耐心而已，没有别的办法呢。嗯，要耐心，就可怜他还没有到我们的等级。就是这样，要耐心活下去。不是我们变坏了，我只要你们了解，不是你们变坏，而且我们里面呢改变，让我们跟世界隔开，跟情光也隔开，跟业障也隔开。那些以前的业障还是想办法抓我们，所以我们就感觉到烦恼。就是这样啊，不是修行的人变坏，不是不是哈。不过既然如是，我们还是要耐心，过来证实。那个业障啊，烦恼他了解了，这不是时候了，就不是他们要转来转去的地方，他们要自动离开。有时候你们打坐的时候看到一些很漂亮的小孩子啊，一个一个离开啊，就是我们所那种里面的那种不好的品质啊。不是认为你们看到什么天童或是道童而在那里留恋，听懂吗？有时候他会跟我们道歉，或是怎么样，在告别这样说，你这个地方太热了，我受不了，我要走了。那个就知道那个是鬼，看起来很漂亮，很精修的小孩。有时候听着小孩子叫那个哇哇叫啊。是哭闹的声音，那个也是他们，大概有六个。你们记得有时候看那个弥勒佛，那个弥勒佛那香有没有？有六个小孩在旁边玩，有没有？一个挖这边，一个挖那边，一个拉这里，干那，那个就是代表那边的境界的了。就不是好玩的事情，也不是因为弥勒佛爱小孩，不是不是。我们在这个世界如果没有武器哈，没办法保护自己，时时会受污染的。不是等到像那个人那才感觉到受不了，我们多数都受不了，是不是？印心了以后哈，感觉到跟不大一样。不过还是要耐心啊，因为你们要留这里嘛，所以你们才喜欢来这边，来这边感觉到比较舒服，是不是？感觉到跟你们的灵魂比较有一点相同，感觉到很轻松快乐一点，因为这里气氛不一样。我们这里只有修行而已，毛病大家都有，不过比较小，比较没有那个争夺那种名利的关系，气氛都是修行的气氛，听懂？所以大家才喜欢来，也不是为了师父而已的。哎，师父不在，你们还是来了，是不是？就小了，四分之三了。因为多数的人在世界上办生活，所以那些大修行的人啊，佛菩萨啊，还是要跑到下面去啊。如果都留在喜马拉雅山的话，那就太好了。他们留那边也有好处，不是没有，懂不懂？他们把像一个竹根啊，震这个世界的房子一样，不让它倒下去。即使它不动，不过它有它的好处。然后别的东西动来动去，像电风扇动来动去，就有电风扇的好处。我们也不能说他们在那边就是不好。有时候我们心情烦恼啊，如果我们找没有找到名师啊，就知道有那么一个人在山上修行啊，力量不可思议啊。我们也是很有一种什么安慰啊，是不是？不过如果他能够跑到下面跟我们一起生活哈，跟我们一起哭笑哈，跟我们一起常常那个召唤啊，我们更喜欢啊，
就是这样而已，当然跑下来的人很小啊，因为多数的人啊，爱世界的、爱名利啊、爱什么责任那种世界的关系，再下来这个世界，如果已经没有喜欢那种又下来，那有什么好玩呢？有何那意义何在呢？懂不懂？就是如果他来的就为了我们而已啊。 没有别的理由，所以他如果没有任何目的在世界又跑下来的话，这是没有道理的，很小啊，这个当然了，是不是？比方说你不喜欢住在美国，啊，不是你不喜欢那个绿岛那里，然后强迫自己到那里干什么呢？是不是没合道理啊？ 真正的你为了那些人在那边哈，你看他们在那边落后，我是怎样，你就想办法过去那边贡献一些你所有的才能，我是帮助他们生活越来越舒服，那个是很难有人这样子那么做，很少人喜欢去那种像绿岛的地方，是不是这样子？因为这里好嘛，台北好嘛，是不是？哎，台湾好啊，比较舒服啊。 谁喜欢去那个小小的那个，就是陌生的地方，没有意思，没有适合玩乐什么，都是很懊恼的那些地方，是不是？不想去啊。如果他去那边呢、啊，为了理想而去，他一定不怎么很欢乐的，不怎么很快乐，就是为那些人而去的话。 他本人不没时间享受什么快乐，因为快乐的东西都是在台湾呢、啊，吃喝玩乐都是台湾呢、啊，是不是？他不能随时这样走来走去，他可以也可以，不过他忙在那边的话，他就没时间回台北呀、啊，那个享受那些他所喜欢的东西，懂不懂是不是这样？啊，同样，那佛菩萨如果来这个世界的话，还是要为了众生痛苦的，没时间呐、啊。 徒弟越多越没时间，不过这样也没关系啊，终于还是要有一个人做啊，啊，如果没有人做的话，那众生痛苦没地方可靠了，没得救了，那然后世界是这样子，一层一层下去，然后越来越堕落，那也不是办法，嗯。 那些吗？啊，我是康熙的，他们混淆了。不管了，意思说皇帝啊，他如果假装伪装变成普通的小民啊，然后去乱逛啊，他还是会受苦受难。本来全国都是他的啊。 他下令在哪里都大家都要磕头的，都要替他做事。不过因为他出去的时候啊，在穿便服嘛，而且不透露自己的身份，所以去到很多地方都受委屈。有时候小偷把他们的钱都偷光，连那个盖章啊，不是什么宝贝的个人的国王的东西都被偷走。 然后他们在那边也很为难，一毛钱也没有，也不能出去赚去接钱呐、啊，也那个时候也不方便告诉那边的官员，因为他们出去是要查人情的，看看人民有没有地方不对，因为小民啊，没有办法告到国王那里去、啊。 告到小小的官府那里去，已经蛮不错了，怎么能够把告状啊弄到国王那里来呢？懂不懂？所以如果他要查清楚，他自己本人啊要去看，要去处理。你们看啊，也不是在那部历史里面了，任何朝代都一样，任何国家都差不多。
有一些暗命啊，不明白，很多人受冤枉，是不是？都是因为那些小官啊，地方的官员常受贿赂，然后有钱呢，有利的人呢，那什么都能做，什么都能盖起来，那没有钱的人呢，即使金金白白怎么样啊，也没有人替他们讲话。所以古的时候，很多人受到苦难，也许现在也有那种情况，一定有，每个国家都有。这种冤枉的情况是很多，我小的时候也有看到一些。 连我爸爸有一次也被人家冤枉，然后好久好久以后，人家才把那个案啊，就说弄明白啊，然后放他。以为知道那个是冤枉啊，100%的，不过。 那个时候是战争嘛，然后有一些人是蛮有权力啊，他在乱抓人啊，有时候为了钱啊，懂吗？为了要付钱给他们，比方说他认为是什么人有钱的话，啊被抓进去牢狱里面，如果你没有拿钱给他们，他们会不放你。那万一那个人没有钱呢？ 就完蛋了，懂吗？他不能这样随便放你，他又怀疑你有钱，又不给他，然后那个人被打太多了，就乱讲别的名字出来，了解吗？他记得谁就讲谁。有时候人不是心很坏，就情况造成啊乱讲。像我爸爸的一个病人。 他不记得别人的名字，还是记得我爸爸的名字，因为是他的医生，然后又乱讲出来，要变成同伙。事实上，他们两个那个病人呢，我爸爸也没做什么事，懂不懂？然后人家乱诬告这样子，我也不记得很清楚那个原因是什么，我就知道不是的，知道冤枉了，懂不懂？ 政治的东西，政治的方面，我爸爸从来不干预啊，不参加，懂不懂？那他们就乱讲。有关政治是很麻烦的、啊。那个时候我们有战争嘛，功力啊比较不稳啊，法律啊比较往外一点啊，国家不稳啊，哪里还有人？ 管那个法律那么明显明白呢，所以还是被冤枉。所以那个像你们的皇帝啊，乾隆啊，他自己不顾自己的身份啊，就亲身去查那些案命，才查到很多不对的地方，嗯。 那他们要去查的时候，当然身份不能露出来，不过有一些人会知道啊。有时候连泄露自己的身份出来，那些小官员也不认得，听懂不懂？从来没看过国王啊，然后不知道，那些是很烂的官员的，所以不认得也好，有时候。 有一些认得，不过做坏事喜欢呐、啊，所以后来还是被抓。有一些认得国王，因为他有他那个印嘛，是不是啊？刚印证那个什么，嗯，玉玺。对，国王印证玉玺。玉玺啊，玉玺。不过连他的玉玺拿出来，有的人也不认得，是吗？那些就。 这故事也像我们晨间一样啊，
有时候连国王也要押进去，有没有？把他关起来，叫他杀跪，叫他做什么什么，很那种卑下的事情。事实上，他是国家最伟大的，因为，对人民有爱心嘛。自己再去查看看。那位乾隆啊，他看到朝廷里面的大官啊，都报备什么都不很清楚，报喜不报忧啊。然后怎么听到外面风风雨雨啊，人民都不安乐啊，大家抱怨啊，怎么在朝廷里面什么都报得很好啊，四海升平啊，国家安乐啊，怎样怎样。所以他自己再去查看看，这种情况啊，很类似天堂的境界。上面呢，佛菩萨神呢仙呢，哪里知道人间痛苦什么？他们每天跳鱼啊，唱歌啊，喝葡萄酒啊，蟠桃酒啊，然后吃什么最好的东西啊？不知道人间痛苦。你们看那个阿弥陀佛经里面有说，有没有西方净土连那苦的那个字啊也没听到啊，何况受苦啊。所以有的时候佛祖啊或是菩萨应该自己精神下来看看，因为我们那个要求啊，我们道高的那种气氛啊，有时候也会冲到上面去，不是直接冲上去啦，听懂吗？一些有一些神仙或是什么，他们有时候飘来飘去在娑婆世界啊，然后当然神仙佛菩萨里面呢、啊，有一些人呢、啊、对人们有一些不是人，有一些神仙或是佛菩萨对人间呢、啊、有感情，有关心。有缘，所以他们就上来报告，不是他们本人自愿下来救苦救难。不过他们下来的时候身份呢、啊、不明白啊，没有办法跟谁证明他是佛菩萨的。今天我穿这个衣服不是跟你们证明什么啦。我认为木头箱啊，穿这种衣服太难看了，我自己装一装看看会不会比他们好一点。不然太对不起观音菩萨了。有时候师父去大陆或是去寺庙里面看看呢、啊，他们把那个观音菩萨转得到没办法呼吸了，因为大家都供养观音菩萨一套衣服嘛，啊，最漂亮就穿在外面，有着观音菩萨穿十几套衣服啊，知道吗？在大陆啊，我是在也许比较保守的寺庙啊，有在家人拿衣服来供养他，看起来是很漂亮了，不过木头装不会这么漂亮，懂不懂？那动作都没有飘飘啊，然后又没有出去外面给风飘一飘就比较好看，都是坐在里面那个样子，然后烧香啊，然后什么那种烟啊都燃在自己的鼻子啊，有时候身体都黑。有一些寺庙他们认为那个香啊越久啊越有价值，所以有时候那个香的那个香焰那种颜色也不差了，所以观世音菩萨变得很丑，像那个老巫婆一样，在那边煮药，他脸都变很黑，穿什么衣服都不好看。有时候木头像过度了，懂不懂？这边擦得很红啊，那边擦得很绿啊，然后眼睛，哎呀，这硬棒棒啊，像死亡人一样，是很对不起佛菩萨。佛菩萨如果下凡的话，就是
穿怎么样衣服啊，也不能证明他是谁。因为上面的衣服啊，跟我们这边衣服不一样。这里不能算衣服，就能算灰尘，就是白灰尘，那是红王的灰尘的合起来，灰尘知道吗？那个脏的地图，飘来飘去啊，这个不能算衣服啊。 像这种布，上面当抹布，当热色，而且外表也不能证明一个人是谁。所以有时候，你们认为佛怎么能做？啊，为什么应该用这种办法、那种办法？那为什么不是呼啦呼啦呼这样就比较快啊？啊，通通带上去就好了。 干嘛那么委屈去啊？要为难自己，很土地呢。因为这边呢不是佛菩萨的地方，不是我们工作的地方。就是因为偶尔有一些人呢，他想脱离这种境界，阿宅祈求佛菩萨帮忙他们，懂不懂？啊，那个时候佛菩萨宅应该下来帮助这些人而已。 不是为了全部世界下来，听懂？那下来的话也不能这样这么明明显显的、公公开开，然后大众大雨叫全部世界的人来看的，就是来看呢、他们也看不到。刚刚你们有听说啊，我们那位有神通的同修。 魔有劝他怎么做都可以，劝人家什么修行都可以，就不能劝人家修观音法门，就对了。有听到吗？哎，为什么呢？修观音法门不算修行吗？算，他们都知道，不过他们知道这个修行法门太厉害了，一句就不回头了。 然后，任何的国家都喜欢我们的国家比较多人啊，懂不懂？多才多艺，多人啊，富强啊，哪一个国家愿意把人民送到别的地方去当人家的公民呢？啊，魔王也是一样，他喜欢控制我们的灵魂，让我们生生世世当他们的部下奴隶用人，他不让我们知道更高的地位。本来人就是万物之主啊。 是不是最高的呢？怎么会生生世世堕落这个样子？连到饭有时候也不够吃啊！一个人的权利也没有，那就算什么世界呢？生命也难保，有时候谁想杀就杀，谁想愿望什么就愿望什么，无告什么就无告什么，身体受苦受难了，不晓得。 用什么语言可以形容？就是魔的世界。如果魔王留我们在这边，然后生生世世给我们很舒服的生活，听懂吗？很漂亮的衣服穿，很那个光荣的一种地位，最少很舒服的、很安稳的一个生活，我们可以磕头。 当他们的佣人，或是部下，或是当他们的公民，懂不懂？就是不是这样子啊？我们的世界啊，富小穷多，是不是这样子啊？乐小苦多，就比如说魔王啊，不是很好的一位那个什么，君。 君王啊，不好了。那如果我们上去佛菩萨的境界，什么都有。我们想一个念头，我们要什么，马上就有什么。这个世界我们要什么？哎呀，那么容易吗？啊，你们每个在家徒弟或是普通的外面的不徒弟的人呢、工作80几个小时、十几个小时啊，回来还要。
做那个家庭的工作，有时候还算够用而已，是不是？如果没有病倒，没有发生什么大灾难的话，还可以说活得下去。万一有什么意外，真的很困难了，跟人家借钱以后一辈子也还不了，然后就是这样子耐下去，那是算什么世界呢？ 因为国王啊，如果他是好好的明君啊，那在他国家里面，人家还算要够用够喝啊，安乐一点。在一个世界里面呢、啊，那个魔王啊，当王当不好嘛，有人还是不够喝不够用，是不是？嗯，就比如说，这世界没什么值得我们留恋。 这边当然不好了，跟魔不好玩。所以有时候啊，我们在抱怨呢、啊，像那些清朝的人民一样，他看呢世界不公平啊，当那些官呢、啊、不清廉，所以他才。 人家在抱怨，然后有一些好的官在听到，听到才跟国王报告，哎，国王才自己晋升下来，明朝。同样的情况，还好我们世界有一些人呐、啊，比较有眼睛，比较有好的口味，他们对这个世界不满意。 对国王的安排，对那个魔王的安排，不佩服，所以他们跟佛菩萨禀告了，在里面要求很诚信的时候，佛菩萨会受到；如果不够诚心啊，会被挡在那个魔王等级下面，懂不懂？然后他们自己处理，不管他们处理好不好，还是他们自己处理，然后我们还是受苦、受难、受冤枉。 比方说，你评告到那个一位贪官那里去，然后他就一定会跟你说：“你给我400两，或是500两，我就放你儿子了，或是我就放你了，懂吗？”啊，那你给他他就放你啊，你不给他他就处罚你，不管怎么样，也是他自己处理而已，听懂吗？还是对我们不利的。如果我们真正很好的人，有运气，我们会碰到一种清廉的官，啊。 然后他一定会处理好一点，这个金莲的官是跟国王很同的理想，懂不懂？可以说同一题的，他处理的事情跟国王处理，跟那位明君处理一样的，意思说同样的方法，一定会公明正大的。不过那种官比较小，古的时候啦，比较小，现在我们不用谈了。 啊，现在我不去查，我不谈，<笑>我不想谈那些观的事情，就是我们讲那种乾隆人的故事啊。同样啊，佛菩萨在世界也有，不过我们不好好不容易碰到，听懂吗？所以有时候我们祈求啊，也求不灵，除了我们跟那些。 真正的佛菩萨杀凡的那种人祈求啊，我们那个要求啊，才满足。像如果我们碰到那些净莲的官呐、啊，然后我们的告状啊，才有用，懂吗？哎，这些净莲的官有了，所以，嗯，娑婆世界佛菩萨杀凡也有，就是我们要。 身口也很干净，真正的诚心诚意，懂不懂？不是为了名利而求，不是为了个人那个感情而求，不是为了自己利益而求。那我一定有一天会碰到那种佛菩萨化身，然后他们一定会把我们的事情替我们办得明白。如果我们碰到这些人呢、啊，然后我们灵魂又渴望解脱的话。 我们一定会解脱。如果我们只求他们帮忙那些物质的东西，当然他们就帮那些忙了，他们就走了。
所以看我们心里要求什么，那我们会得到什么。我们修观音法门的人同修，师父期望，不管你们过去做什么事，从一心以后，不是越来越应该了解自己的理想啊，越来越往上面走。因为我们一离开师父的话， 一离开那个光亮的理想，马上魔就来了，听懂吗？我自己有亲身实验了，有一些徒弟啊，业障很深，不过有忏悔心了，就是要来这边帮助师父将功赎罪，把自己等级提高，比方说这样子哈。 我们比如说，比方说而已啦，就比较安全啦，啊。然后跟着师父的时候，当然有考验了，不过不会惹到魔啊，听懂吗？一离开师父，每一次都一样，身心一离开的话，魔就马上来，这师父明明白白看到的，所以有时候。 如果师父很想留你们在旁边，或是很想帮助你们某些地方，你们别认为自己了不起了，就是也别认为师父你们的师长很好，或是修行很好，师父就喜欢，听懂不懂？也说不定，因为有时候如果师父一放你们，你们就丢了，懂不懂？ 一丢了以后，很不好回来，因为那个时候魔都会防备了，懂不懂？刚刚，比方说，刚你们来的时候，就魔网还没有进洞那么多，懂不懂？师父偷偷拿过来，<笑>啊，过来完了以后就来了，来这边就好了。如果心还放在那边啊，他们会知道。如果他们想办法已经拿你们过来啊，就不好再回去哦，即使要回去。 要回来，师父这边，我是回去光亮的地方，还是过来挣扎，有时候很痛苦，啊，连累师父很多，连累的同修很多，因为这个世界你们知道是魔的世界了，动到一个的话，哎呀，全世界的魔都力量都过来，你们知道不知道？啊，全部都是他们的。啊。 比方说，你们看，师父弘法那种轰动啊，也是蛮多徒弟的。不过一世界的那个人数来算的话，那就算多少呢？不多哈，懂吗？嗯，不过你们也别失望啊，因为那个你们的亲戚朋友啊，无形的五代六七八代啊，也被带上去，那个是很多。 然后一个影响到一个，一个影响到另外一个，另外一个又影响到另外一个，因为每一个人都有亲戚朋友啊，听懂不懂？所以带一个过来的话，整个世界震撼，所以他们才那么麻烦师父啊，才那么困扰你们。那一个不是一个而已啊，一个带五代呢，五代又带。 然后他们又连光很多人，都问你有一个朋友哈，不是两个朋友，带他两个人来印心，说不定这两位朋友还有20个、30个朋友，然后30个朋友那个，哇，有几百个朋友，一是这样子，一是这样子燃下去，是很恐怖。如果你们每一个人啊，6个月以内。 比方说，每一年可以度4个人而已，拉4个人来应信而已，过了没多久，全部世界都应信，听懂啊？哎，每一个拉4个，一年而已，然后另外4个又拉4个，你知道吗？然后4个又拉4个下去，一是这样子弄啊，所以魔王很震撼，所以即使我们同修目前看起来没有跟世界的人数比的怎么样的数目了。 不过，这个是很恐怖啊！继续做下去的话，所以那个数目当然会很多，所以师父才受到很多困扰，很多障碍。
魔王特别用自己的徒弟啊达师父，你懂不懂？所以你们修行的人呢、啊，如果不要帮助师父的话，没有关系啊，要自己保护自己就好，不要被魔拉走，不要当魔的工具，不要跟师父作对，因为这样子就障碍很多，障碍到自己了，也不是障碍师父而已，不是障碍到同修，障碍到师父很多，障碍自己是最多的。因为你们好不容易才爬上来这个地位啊，生人的地位，懂不懂？一不小心掉下来就掉得很久，你们不要认为你们做错了以后，然后就说好以后我不再做就可以了，不就那么简单呐、啊？那个影响啊，还留在里面很久啊，像喝毒药一样，知道吗？即使那个解毒啊，不过那个影响还是让你们昏昏沉沉好久啊。喝酒也是一样，喝任何的那种迷魂药、啊、都是一样，然后身体也脆弱，了解吗？我们灵魂也是一样，每一次被打败一次、啊、我们灵魂就脆弱下去，好不容易再回复，有时候应该重新再开始，也没有比重新开始那么好那么顺利的。我们刚重新开始的时候，我们心还比较单纯，懂不懂？头脑比较不那么复杂，那个时候我们碰到困难的情况，又好不容易碰到一位名师或是一个好的法门，我们心很有那种热心啊，懂不懂？很热忱，一起冲啊，了解吗？后来啊，那个我们那个冲的力量啊，如果被挡啊，被倒下来哈、啊，没有比这第一次那么热烈、啊，了解师父意思吗？而且我们倒越多，我们越不好爬起来哎。比方说两个人打仗哈、啊，你们看那个武侠电影的时候，我是看他们在台上那个弄那种打仗。越被打的人越倒啊，是不是？打越多越没办法爬起来，啊，越来越脆弱，越来越脆弱，然后对方会把我们打倒。有时候，你们看到一些这里的出家人，你们心很尊重。后来听说师父罚他们。赶他们出去，要教他们不能再穿出家的衣服，你们同情心跑出来，不过你们不知道他们里面的品质。难得我受到一心的那个受到一心的徒弟哦，难得有他们离开世界来跟师父出家，我哪里喜欢赶他们出去呢？听懂不懂？如果很喜欢赶人出去的话，那根本不要收了啊，从开始根本不要收人了，是不是？受那么辛苦，然后训练那么久，然后赶出去，那个谁最痛心的？是师父嘛，是吗？感觉到吃亏啊，亏本啊，浪费很多功力啊，很挫折，很失望。比方说这样子，最痛苦就是师父啊。如果不收他们，从开始不收，是不是比较好啊？该嘛那么收进去，然后训练那么久，然后浪费那么多精神功力那么多，然后又赶出去，这个是避不得的。不过因为师父赶出去也说不定有什么利，外面都是他们的部下，听懂不懂？等他们一离开师父的话，马上就叫回来工作了，所以师父真的避不得啊，才赶那个徒弟出去。他们如果满身都是魔气啊，我修理不了啊，听懂不懂？才赶出去。所以你们别替那些人同情，等一下他们业障都跑你们身上。有时候在这里也是这样子，我本来要赶另外一个人出去，结果另外一个
赶了一个出去，另外一个来介入同情他，看他安慰他，拿东西给他吃，或是要谈的，就意思说对不起他，然后怪师傅，懂不懂？等一下，我还没有赶这个人走，我已经赶那个人走了，听懂吗？然后留这个人下来，这个也不是师傅能做，有时候是你们自己找出来的烦恼。怎么不信任师傅就信任徒弟呢？啊？不管徒弟怎么好啊，也不会比师傅好啊，听懂吗？要真正比师傅好，也许要训练了好久以后啊，不是那么快啊。那你们怎么不听一位老师，去听那个徒弟呢？不管他多好啊，听懂不懂？是不是就不合道理？何况被师傅那个赶出去了，应该知道有理由。我不是怕你们拥护他们对我怎么样，你们一两三个算什么？有什么力量去抵抗师傅了？懂不懂？我不怕你们这些人，不过我就怕你们那个无名的又无罪，又被那个业障燃上啊，又被那个燃那个魔气啊，那阴气啊，然后自己又堕落下去，懂不懂？我又多一个徒弟麻烦，我为了你们好才讲而已，不管你们拥护谁啊，对师父有所谓。外面已经那么多人诽谤啊，攻击啊，多几个算什么呢？啊？而且自己徒弟防背叛师父，也不是世界没有啊，不是从来没有过啊。那、耶稣基督也背啊，释迦牟尼佛也背啊，被他们背叛了、那我怕什么呢？如果怕，早就怕了，了解吗？有时候你们不知道这种厉害啊，然后用凡夫头脑判断，对你们也自己不利。如果师父要做什么，最好不要介入了。师父不会对任何人不公平的。如果你们查一清二楚，你们就知道为什么。就你们不查，你们就听了那种鬼魔的话，当然他们就讲好话，掉几个鳄鱼眼泪给你们看看啊，我掉四大海的眼泪啊，你们没看到啊？掉几滴算什么？所以有时候修行啊，有好几种障碍哈、自己的障碍，然后别人带来的障碍，然后自己控制不了的那种感情的障碍。我们想佛菩萨的时候，我们加持力满满的冲过来给我们；我们想魔的时候，不管是同情他，或是跟他同意，或是帮助他什么地方啊，那个魔加持力会来，懂不懂？是不是啊？然后不管我们对他做好做不好，他们的那个秉持啊，那么那种力量会燃到我们的身上，我们无形中就变他们的部下了。了解是不是吗？同心会相吸，然后从那一天以后，我们会吸到很多不好的那种气氛啊，我们修行越来越难过，有时候连也想离开师父，懂不懂？想丢掉观音法门，这个都有。等我们后悔再回来的话，哎呀，又重新再爬，已经爬到一半山了，又掉下来吗？要再爬的话，哎呀，比以前还要累呀、因为我们那个元气已经消耗很多了，懂不懂？已经用爬到一半了。所以如果我们不修行啊，有一些人啊，有时候如果那个思想变改变成魔的工具那种哈、我真的宁可他们从来没有看过师父的，我宁可他们在那个无无明明那个地方啊，然后好的音乐一爬就上去这样子，宁可没有认识师父，宁可不知道观音法门，因为如果明知故犯了、罪恶深重。
已经受到教育了，又再爬回来，听懂不懂？那个力量又更伤害到别人，伤害到自己。你们都知道啊，修行的人啊，力量很大嘛，有没有？所以你们有时候想到什么人，那个人就知道啊，我是想到什么东西啊，就会变成真的，会出现的。那我们如果用这种力量想魔的思想啊，做魔的工作，你们认为也厉害吗？也是很厉害啊。所以真的有时候是宁可那些人不认识我。不过有时候他们跟师父有缘一阵子这样子，也不好拒绝。佛菩萨不能挑剔，不能分别心，懂不懂？不过并非那些人完全都好的，师父里面是原谅他们，不过外面还是要有规矩，懂吗？比方说一个同修，我是一个出家人呢，打人家都受伤了，内伤啊，不是外伤了，外伤是也可以快的回复，打一个人都受伤好久，比方说这样子，然后好几次劝导都不停的，不听的话，听懂不懂？要再做别的坏事，要没有受规矩，破坏这里出家人的那个安稳的气氛，你们认为他还资格出家吗？啊，不资格。即使师父很同情他，原谅他，认为他无名怎样怎样，不过他一直明知故犯，如果留他在这边的话，万一又再打别人死的怎么办呢？听懂吗？我是在做别的坏事啊，然后做不好的榜样给新的出家人进来，认为他是长辈嘛，懂不懂？出家那么久，那他可以做这样子，我也可以做一半就好了，那师父怎么招待呢？你们了解吗？所以师父逼不得啊，才赶人出去。真正的很坏，修理不了师父才赶啊。赶的时候是很痛苦啊，你们不要认为那么好，因为我知道他那个力量啊，出去啊，用在坏的地方，连累到师父，你们懂吗？比方说，两个国家打仗嘛，然后这边的武器啊和人力、啊、都送到那个敌人那个地方去，然后敌人用那个自己用的这边国家的那个武器和人力、啊、都反抗来这个国家，你认为是不是更坏啊？懂师父意思吗？所以佛菩萨下来度众生啊，不是那么简单啊，有时候真的要被魔那个利用自己的力量，然后还过来攻击自己。所以自古以来名师他最怕收徒弟，他收很小很小人公开出去弘法的，懂不懂？即使有的话也不会留徒弟在旁边那么多吸收你的元气，然后万一有一天他要被魔拉走，他那些前世的业障很深，他没办法爬上去，业障拉走他又反过来打你。收徒弟啊，像那个武士啊叫人家随武一样，随武的叫武的武士，他们要选徒弟的话，他们要考验是不是那个人有没有道德，有没有忠诚啊，有没有良心啊，乱叫的话等一下他会打师父、啊、是不是？不过佛菩萨如果选择太多的话，那就不算佛菩萨了，懂不懂？只好要牺牲自己啊，忍耐等待，万一那个人真正的有攀比心的话，那个时候还可以开除他，听懂不懂？他还没有显露那种坏的品质出来，不能讲他坏话，没有证据。不是师父不知道，就师父很为难，懂师父意思吗？所以什么人被赶出去或是被当家师主理怎么样啊，你们别在那里那个彷徨怀疑什么了，懂不懂？看整个芒果树啊，结果有多少呢，懂吗？有的刚刚这样啊，被蜜蜂叮啊，被风吹啊，被那个虫刺坏坏掉了，有的时候花啊
一开啊就被风吹走了，了解师父意思吗？那个不是芒果树的错，就是一些安排如是。我们人类也是一样，每天不晓得多少小孩子生出来，不过多少长大成名呢，多少变成好人呢，还是有一些变成不好的，成那个社会的那个坏的那个成分嘛，是不是如是啊？哎，那你们也没什么好惊讶啊，这世界都是魔的嘛，能够选出来几个好种子就是很惊讶的事情，如果全部跑掉算不算什么，也不算什么好惊讶的，本来就是种魔的选出来了，怎么还惊讶什么，如果他回魔的地方去呢？了解是不是意思啊？也不用惊讶，为什么如果师父一个人派那个赶出去，然后很多人，也不是很多人了，有一些会来拥护他，因为就是自己的部下嘛，这都是魔的世界啊。师父有时候感觉到自己是单身独马了，单身独马了，一个人而已，听懂不懂？看来看去是就没什么拥护的那种力量。有时候师父有一种意思说错的感觉，我看你们都是像朋友一样，好好会信任这样子，很会靠这样子，然后忽然间被打了一顿才醒过来，才看得清楚那个是谁，了解是不是吗？不然师父不会去查看看谁是谁这样子，即使知道也不用知道了，给他机会嘛，懂不懂？不过有时候给机会也不行，他不拿，因为前世的那个印象太深了，除了他真正那个做坏事那个前世的时候，后来又真正的有惭愧，懂不懂？然后受到相当的公平的处罚，后来那个印象啊传世回来才够深厚，给他不敢再做坏事。不过既然是如此啊，有时候他会碰到别的情况，比方说他传世回来，他已经忏悔，他很想不再做坏事了，不过他再传世回来又碰到那些以前那个童话啊，懂不懂？那些童话又没有修行啊，又很烂啊，然后品质又很不好，那意思说又故意来找他，了解师父意思吗？那个人还是很危险，如果在这个辈子定力不够，不一定还是被会拉回来，了解是不是吗？社会上也是一样嘛，比方说有一些以前是你们知道啊，豹子或是什么自己的人啊，有时候就去外面跟那些流氓啊是什么很坏的人在一起啊，后来呢后悔了，家庭倦倒了或是什么被处罚，就后悔就回来了，当一个很善良的公民，继续活一个很平常的生活。不过后来那些以前的那个同伙啊，以前的流氓的朋友又去继续去找他，有没有？有时候射他进去，让他没办法再回去善良的生活，这个也有啊，是不是？你们知道不知道？知道吗？同样啊，我们修行的人也是这样啊，有时候不是师父没慈悲心，不是佛菩萨不给我们机会，就是我们超过去，我们自己不够诚心呢，不够警觉心呢，懂不懂？我们在这个世界都是魔的嘛，魔的世界陷阱很多，我们走一步要小心一步，走两步要小心两步，不然会掉到那个很深很深的那种洞里面去啊，爬不回来啊。上一次啊，当家师有去处理一些事情，因为有一些地方啊同修比较
硬头啊，一天到晚帮助那些对师父不利那种人，听懂不懂？因为那种同修以前也是煞业太重啊，所以现在就是跟着师父啊，那个业障啊，恶心还没有断，不好分别什么是好什么是坏，所以一次对师父不利。后来他们还说，耶稣基督啊，原谅啊那些杀他的人，懂不懂？那师父怎么不原谅这些人？杀我还是对我很好的啦，虐待师父啊，虐待我天天这样子，总比没有定好了。那个定一定就死掉了，讲一讲就死了，懂不懂？我任务就做完了，就回家，那个不算什么不好啊，就是天天虐待啊，用种种的方法让师父没办法弘法顺利，让师父精神都很疲劳，吃不下睡不着啊，那个比杀我还要严重啊！你们了解不了解？杀了算什么？谁要杀就杀，就比较简单，脱离苦海嘛。谁想做这个工作那么久？不过原谅是师父还是原谅了，懂不懂？我里面原谅了。不过断题，我那个僧团的断题和就在家人的修行的断题，我还是要整理呀、啊。了解师父意思吗？啊？难道你们要我们的住家人呢、啊？可以随便要打谁就打谁吗？不是要偷什么就偷什么吗？要骗谁拿钱就骗谁拿钱吗？你们喜欢那种僧团吗？那为什么我处理事情你们还不信任我？难道我把僧团的有一些坏的那个穷啊那个都登报出来广告你们才知道吗？事实上这个师父也不应该做，是他们个人的事情，是他的个性，听懂不懂？他不改的话，那应该赶他出去而已，也不应该对公众广告干什么，了解是不是？赶他出去已经很痛苦了，何况那些广告呢？这个也不算出家人嘛，了解？出家人有出家人的规矩啊，不能这样子，什么人要做什么都原谅他，原谅是可以的，师父是原谅啊，我不会生气什么人，不过什么东西都有它的辩解嘛，是不是？比方说我们同修是要施书，要受五戒，要打坐，那有一些同修印信的时候师父已经有写嘛，如果你们没有尊重这些规矩，或是不相信师父，是不喜欢跟我们不受戒，那你们不用再来嘛，是不是？那个都大家有见明了，如果他犯这种规矩，我们当然应该劝导他，劝不了了我们就要开除他，是不是？因为他不是算同修了，他不受规矩啊。任何断题都一样，比方说两队要怎样，要打那个打拳有没有？打拳有打拳的规矩啊，懂不懂？不管那个队长他怎么样度量啊，你不受打拳的规矩你怎么打拳呢？然后当然他就请你出去啊，那就受别人进来啊，不然的话大家都不能打拳啊，为了他一个人两个人，了解师父意思吗？不是那个队长对他有什么不好，不是度量不大，而且人家打拳的地方你在这边乱动乱那个什么比较话熟呢，自己又不打拳又不受打拳的规矩，又不写好规矩，又在那里破坏人家打拳那个气氛，那根本不应该的嘛，是不是？这个跟度量和不度量有何关系啊？了解吗？这个跟爱心或是不爱心有什么关系啊？没有任何关系。即使他太太跑进去乱搞这个样子，不然不管他爱他太太怎么样，他还是要开除。
是吧？因为那个地方不是谈夫妻的事情啦，那个地方是人家玩酒的地方，玩酒有玩酒的规矩，好玩。如果有一个人不守规矩，那个不玩，不能玩酒了，不好玩了。了解是不是吗？还有很多人要看啊，不是我们玩而已，听者来啊，大家都买票来看。然后你在那里为了爱太太呢，世人感情，让太太在那里弄比较花手，可以不可以啊？啊？然后如果你赶你太太出去，为了太太不收达权的规矩，那会不会有人骂你不爱你太太啊？啊？不会，那你们怎么那么不合逻辑？那师父赶什么人出去，你们都干扰，都介入，都怪师父不好。谁敢怪我不好？现在站起来，讲得明白理由。如果讲得对，我会带那些人回来；如果讲不对，你自己出去，不要在师父背后做乱七八糟的事，然后又自己沉在那种无明的程度，然后又做更深重的业障。我知道这些不多，你懂不懂？那些同修是不多，不过还是有影响，懂不懂？哦，让大家都迷迷混混，不知道什么是什么，什么都提那个爱心出来，那原谅的心，这个原谅的心和爱心用不对的地方，就变愚蠢，知道不知道？啊，你的小孩一天到晚去外面打人、偷人的东西，你不罚他的话，你是好的父母吗？那你们要我变成什么样的父母啊？啊，好的啊，谢谢。什么连这种小的逻辑也不懂啊，叫浪师傅要讲呢？我认为这个是太小事，你们应该了解才对。像你们那么一天到晚宣扬对师傅信心高长，修行很厉害啊，怎么连这小事情也不懂？我是不是讲你们全体的，讲那些有关的，谁有关的马上听得懂吗？你们听不懂，不是说你们没有关系就没有关系了，一定有那种无聊的嘛。所以你们看你们修行怎么样啊，等一下考试就知道了。嗯，考的时候不要让他考倒，你自己倒师傅也拉不起来。如果倒一次两次三次还可以，倒太久的话，我跟考官也不好招待啊，听懂吗？我又不能在那里替你们写，哎呀，宇宙都知道我躲到哪里替你们做事呢？啊，我躲在哪里替你们盖起来呢？我做什么东西那个宇宙不知道呢？我怎么能够做那什么人不知道的事情？所以你们别介入师父的工作了，自己做自己功课就好了，自己做直接的师叔打坐，照顾自己的智慧，看看有没有每天进步。嗯，你们爱管闲事，管别的工作都不管了，管我的工作了，糟糕啊。嗯，如果师父需要你们帮助，我会告诉你们，不需要的话不要吵。而且帮助那些不该帮助的人，你们伤害他，听懂吗？穷害他，然后没有给他一个机会反省。出去外面你是有靠山，一出去就有靠山，一出去就有靠山，那当然他们看不起呀，看不起师父啊，师父叫什么都不好啊。比方说那些犯人啊，在社会闹乱啊，或是杀人啊，无数这样子，好几次啊，政府劝导都不会改，懂不懂？那政府是要追把他们关起来，那你们帮他们放出去，是不是对社会有害啊？啊，然后是不是对他本人有害啊？是吗？对呀，他太舒服了，做好事跟做坏事一样啊，穷都有人来接引啊，安慰啊，贡献东西给他吃啊，给他更舒服的生活，
比政府贡献在牢狱还要舒服，那当然他继续作坏啊，是不是？他不怕啊，怎么越作坏越好呢？像一些被赶出去的和尚啊，你们都接到你们的家那里来，要什么东西都供养，啊，钱也供养，这里出家人又不敢收钱，都不能收钱，都不能收供养，一罚出去什么供养都能收的话，我也很惊讶，为什么你们没通通一起跑啊？出去比较舒服啊，又没师父骂，又没什么规矩，又家一家人马上开门欢迎你们，抬架上来放在佛座上面供养东西，怎么不出去啊？不知道他们出去有什么那么好吗？今天我讲出来给你们听啊，这么好的，要的话可以一起出去嘛。这里钱也不能收啊，供养也不能拿，规矩要收啊。每天早上三点半要起来打坐到七点，七点工作到八点，八点做什么事到十点，然后一天两餐，又不能出去买东西，钱也没有。那出去就太红了，怎么不出去啊？不用等师父赶嘛，自己出去更光明正大，随便跑到哪一个就在家人的那个家，他们都欢迎你们呢，可以拜下去，懂不懂？然后要出去，不要说妄语啊，要不要出去啊？为什么不要呢？出去那么好啊，你们还没出去才不知道怎么好，不然的话我看那个那些被赶出去的和尚怎么那么亮来亮去，那么快乐呢？啊，我装起来我是真的快乐，我也不知道啊，至少装没事这样子，什么东西都有。赶出去的话又合在一起更红，本来一个人两个人还不敢怎么样，那合在一起的话要做天天动地的事。然后有劝导出家人乱劝导一些在家徒弟乱七八糟的东西，不过我不怕啦，自生自灭嘛，啊，我们还没来以前也没徒弟啊。如果你们走了，你们做乱七八糟的事，本来也是很坏啦，你们本来从坏的地方来啊，回坏的地方去，也算什么？跟干我什么事啊？听懂不懂？不要认为这样师父就怕了，我当然怕，就是替你们怕，怕你们后悔来不及，自己消灭自己的灵魂，然后自己，意思说惩罚自己这样子，难得才有一点点生生世世才起出来那个求解脱的心呢、我都被魔这样困扰，太可惜了一点。要再来的生生世世轮回几千百万年的话，是不是太可怜了嘛？啊，好不容易才集到道心呢，那个道心才提起来，听懂不懂？不然生生世世都迷迷糊糊这样子活了一辈子啊。种菜啊，种树啊，耕田啊，赚钱啊，生孩子啊，养孩子啊，冤冤仇仇啊，恩恩惠惠这样子，然后活下去，生生世世这个样子，好不容易有一次才提那种菩提心出来，才求道心才提出来，还有没有那么一次而已。如果这个又拿掉的话，不晓得多少千百年以后才能够再提出来一次，懂不懂？恩惠也不是佛菩萨不是永久给我们啊。给我们一次两次三次，懂不懂？然后我们又拒绝的话，懂不懂？又浪费又不珍惜的话，以后不再给了。你不要认为这样子佛菩萨应该慈悲无量，如果慈悲无量的话，那根本不用修行了，根本不叫你们去观音法门干嘛，通通放在那个身袋里面带上去就好了，了解吗？宇宙有宇宙的法律啊，
比方说我们这边有一些规矩，有时候师父已经讲出去了就不能收回来，因为犯太几次了，太多次了。比方说出家人呢，一次犯这个，一次犯那个，一次犯那个，我说已经讲好几次，每次都原谅，我罚过一点点，然后要就不罚了，不敢出去啊。我是不做别的严重的那种判决了。不过每一次都犯一样了，懂不懂？太多事了，太多事，或是太多人犯一样，因为不严肃嘛。师父不罚很严肃，大家都不很懈怠的心，很随便。所以我才有一天，比方说我说从今天以后，如果任何人犯一样这种罪，我一定会赶出去的，懂不懂啊？然后我认为这样他们才严肃，才把他的心装起来，就不会再犯那种无聊的那个错误，给师父每次都骂给人家不好面子。当你们认为这里我们都好喜欢骂人，事实上不是这样，他们犯错每次都一样。所以师父也许那一天就说，从今天以后如果犯那种罪，就不能再罚什么了，懂不懂？不一定赶出去而已。那我已经讲了就不能拿回来了，听懂不懂？有的时候我讲了我就也忘了，然后那一天比方说那个出家人在犯那个一样的事情，然后我就说哎，叫他走开，我不要再看他了，回去帐篷了，跪了。然后另外一个出家人在旁边就提醒我，师父师父，你说就犯这个罪一定要赶出去啊。我说啊，我有讲啊。哎呀，好，那赶出去了，听懂吗？而且那个人也没有求师父，当时没有那个求师父原谅他，那当然我没办法了，了解师父意思吗？有时候赶出去的时候，我还问那个旁边的人，他那个人有赶的时候他有没有求师父原谅他，他说没有啊。那我怎么说呢？懂师父意思吗？怎么有口都不能讲话呢？有口就有口给他吃饭而已啊。啊？懂吗？他们刚刚说懂是的，好。不过，即使是这样子。所以你们看，有时候师父赶谁又是罚谁，我很那个，很不安心啊，我不喜欢啊。有时候罚他们跪，我自己也跪啊，不是罚他们跪就好了，我认为我也有责任啊，招待不周啊，穷坏徒弟啊，自己也罚跪啊。不过没人知道，都是同情他们而已，我没人同情。是有时候都是你们自己造出来的烦恼，懂不懂？犯好几次让师父不好交代，连让我很难过，逼我应该赶你们或是罚你们什么严重的那种方式，我不喜欢。不过真的没办法，才是这样啊。哪里父母喜欢罚自己的小孩呢？有吗？不会啊，自己还是很痛苦啊，那逼不得也是这样子，不然的话他继续被穷坏下去，又变成社会的一种负担，然后变成坏人，伤害到自己的名誉，伤害到社会，到父母，了解不了解？嗯，我已经讲过一个故事给你们听了，再讲一次。有一个印度有一位很大的那强盗，很出名，一动就杀人，什么都拿，人也丑笑，丑笑，有一次被警察抓到，我一定砍了，懂不懂？这个不用再论什么了，因为抓好几次抓不到，这次好难得才抓到，我一定砍了，砍头了，没有什么原谅，懂不懂？如果碰到他，抓到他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也许还那个平安一点，懂不懂？还。也许想办法减少他的案命，是不是？不过这个他犯了好几十次了，好几百次了，好不容易才抓到了，听懂不懂？所以根本不论什么原谅不原谅了、啊。有的时候徒弟也是这样子，你们了解师父意思吗？即使抓到第一次而已，不过那个记录已经太多了，
了解师父意思吗？好，好，那现在我们讲那个印度的人啊，他被抓的时候，当然警察要罚了，砍头了，不能再原谅他。不过死了以前，他要久看他的母亲，当然人家会让他看啊。死人以前啊，要求什么都得到嘛，最后一个恩惠 ，OK。他看到他母亲的时候，在大众面前，很多人来看他被刑判了，因为他这个太出名了，太出名了，大家都围着看了，很多大众都来看，然后在大官啊、警察、大众面前，他就抱他的母亲了，然后忽然间母亲就叫了一声很大，昏倒在下面。原来他把他的母亲的耳朵咬掉，水都是流下来，大家都震撼了。就像来问他为什么你就这个样子，你为什么对母亲这个样子，他也大声说，因为他是正犯，正犯，你们一说犯错人了，我不是正犯，他才是。小的时候如果他把我教育好，没有教我坏事，我今天不会变这个样子。他在讲他的故事，小的时候他们家庭也不怎么很贫穷啊，还是过得去了。不过有一次他忘记他的笔啊，写那个笔、啊、毛笔或是什么笔，然后他就跟那个隔壁的同伴借他的笔，借了都小孩子嘛，写完了又忘记了，放在自己的袋子里面拿回家，回家就拿出来才记得啊，才跟母亲说，哎呀，我今天借到这支笔啊，又忘记还给人家，我现在要马上去还给他，怕他需要，因为我回家就有自己的了。他母亲说，别还别还别还，不要了，漏到你的手上就是你的啊，以后也是这样这么做啊，你能借什么你就借什么，借不到就强的拿，偷偷的拿，就我就不用费钱买东西给你。好，那个小孩子刚刚也感觉到奇怪，后来每一次拿到什么东西回家，他母亲都鼓掌啊，就说他乖乖啊，很好啊，而赞叹他。所以他越来越偷东西，越来越厉害，越来越强，人家又打别人的小孩拿东西，然后讲他偷人家的鸭啊、鸡啊、牛啊，然后又杀生，又偷人家的财神，变成习惯了。每一次他的妈妈都拥护赞叹，懂不懂？所以那天他被抓到啊，他才恍然大悟，他说他母亲才是很坏，教他不好。了解是不是吗？当父母是很为难啊，当师父啊更难，懂不懂？一边不想让徒弟受苦，一边要让他应该成才成人啊，应该变成伟大的人物，最小变成可靠的一个公民。都是小孩子从外面进来，懂什么事啊？因为叫他不方便啊，懂不懂？叫变成一个负责任的人啊，有道德的心啊，有一种坚强，有那种对上帝、对佛菩萨信心的话，那个简单吗？啊？简单不简单啊？不简单啊！都是爱玩、爱喝、爱吵。比较顾自己的，没有顾别人了、啊。你们有小孩子，你们都知道吗？啊，小孩子是最顾自己的，连父母也不顾了。不懂你们父母苦心是怎么样，哪里懂得师父呢？了解吗？